Hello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今天的 BTW 游戏生存。那我们呢可以看到这个是 BTW 的游戏世界哦，版本写在最下面，这个是最新的版本。好，那各位呢可以看到这一个世界跟我们原生的 MC 世界基本上是一模没有两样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呢，一样是先从打木头开始。那这个模组呢，它是在原生 MC 的基础上，把一些设定变得比较合理，但相对的呢，它也变得比较困难，也就是 hardcore。比如说，你没有办法像原生的 MC 一样直接用徒手获得原木。它敲原木的时候，只能获得一个木头，还有一些树皮跟木屑，这个是最基本的燃料。那首先呢，我们需要13块木头来开局，所以就让我们 OK 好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已经收集到13个木头了，然后呢，我们马上就要开始做我们在这个模组的第一个工具。然后呢，首先我们需要找到露天的石头。好，那这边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露天的石头，那我们就在这边开始制造我们的第一个工具。首先呢，先合成一个工作台，好，放在这里啊。糟糕，我忘记了。这个模组呢，它工作台的正上方必须是空气。我们需要做出2个木镐。然后这2个木镐呢，它是要让你获得第一个师傅。然后这个模组呢，它在武器上最低阶的武器是铁剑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做出石剑或者是木剑。那在游戏的初期呢，你唯一的攻击武器就是我们的手上现在这根石斧，因为呢，我们知道斧头是 MC 里面物理攻击力最高的武器。所以目前呢，我们游戏什么都还没有，所以就只有这只石斧可以拿来当武器。那多做一点木头。这一把石斧呢，它不只是砍木头的工具也是初期获得肉类食物的。也是初期获得肉类食物的武器。然后需要3个木镐。3个木镐呢，我们可以做出我们的第一把石镐。那我们先不要，我们先去收集，趁着白天多收集一点资源。好，那各位可以注意一下右下角的宝石度只要我一跳，它宝石度就会跟着扣一点。这也是这个模组做出来的调整之一它让你的宝石度变得比较
变得比较容易降低。这同时也增加了你生存的难度哦，以及食物控管的能力。所以在这个模组呢，在你有办法定居、获得稳定的食物供给之前，是没有定居的条件的。哦，在那之前都必须随时游牧。哦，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斧头也快用完了，那我们先回家吧。哦，太阳也快下山了。哦，那个在外面不太妙。OK，那我们的家在哪里呢？记得是在这个方向。哦，好，找到了。那既然呢，这里有一个小小的空间，那我们就先把这里当成我们的第一个定居点。那首先需要一个石镐。哇，天黑的好快。然后再做一把石铲哦，获得一些泥土方块。这个模组是没有办法用徒手获得泥土方块的，所以你只能用工具挖。好，那简单做一个庇护所，这样子怪就进不来了。那趁着晚上，反正我们现在也没事做，趁着晚上多收集一点石头资源。好，那这个模组呢，它的石镐耐久度只有6，所以在你取得石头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耐久度。另外呢，无论如何，身上最起码一定要有一把石镐跟一只石斧。这个是你最基本的基础工具，一旦没了，那我们刚刚做的所有动作都必须再重来一次。那白天的话当然是没有问题，但问题是如果你在晚上碰到了没有工具这种窘境，那你生存的难度会变得非常的高，所以不要跟自己过意不去。好，那我们先简单拿一个食物，稍微恢复一下饱食度。那另外呢，跟各位介绍一下亮度哈，它在这个模组它亮度有特别调整过，你在 F3是没有办法看到亮度的。F3它的讯息是没有任何亮度的显示。那各位呢可以看到，我一旦站到太暗的地方，这边会显示一个状态。这个状态呢会让你的视角开始扭曲，而且挖掘的效率会变得很慢，所以尽可能的待在亮的地方。那要获得光亮呢，有几种方法。第一种呢，就像我们燃烧东西，燃烧东西的话，会有一个暂时性的光源。
那另外呢，就是使用火把。那要火把，我们需要先获得煤炭。那这个自然不是我们现在能取得的，所以暂时就先不要去想它。然后呢，刚刚有跟各位提到说，跳很容易损宝石度，所以我们可以用泥土做这个东西。哦，泥土拌砖，它可以让你放在有高低差的地方，这样你就可以跟楼梯一样直接移动，直接走过去，而不需要耗宝石度。OK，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外面已经白天了。那我们终于度过第一个晚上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白天我们要做的事情呢是马上离开这里哦，马上要离开我们的藏身处。为什么呢？也很简单，这个东西哦，画面上的这一只僵尸，还有原野中的蜘蛛，它们晚上会自动的去攻击所有动物。哦，看这里有鸡毛，表示这里的鸡已经被蜘蛛给杀了。还有僵尸也是，他们也会去攻击，野生动物。所以呢，你在第一个一开始的地方待太久，附近的野生动物会慢慢的被消耗掉。那自然呢，你生存的难度就会越来越高。所以呢，通常我们在玩这个模组的时候，不会在一个地方停留太久。当然，如果已经有稳定获得食物的能力，那自然另当别论。但目前很明显，我们并没有。那我们继续游牧，首先先离开这一片沼泽地。另外呢，牛它是会攻击人的，它平常不会主动攻击，但一旦你去攻击它，它就会用它头上的角戳你，伤害还不低，所以一次大概可以戳掉半条血吧。所以通常我们并不推荐第一个晚上的食物是牛肉，因为他们是会攻击人的。这里似乎是一个蛮不错的定居点，那我们就先过去看一下。一个好的定居点呢，首先它需要有几个条件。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要有露天的煤矿。然后呢，我们知道在山脉地形的这种地方，常常会有煤矿的路头，所以呢这样呢，它可以省去我们一开始找燃料的时间，因为就在露天，因为就直接在外面，那我们不需要再挖矿坑。好，我们上来了。看一下附近的环境，应该是还 OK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在这边先挖几颗煤炭。那各位注意一下哦，因为我们的石镐耐久度只有6，所以呢，你在挖的时候千万要记得不要把耐久度给花光，至少一定要最起码一定要留下一点耐久度，让你有办法去获得更多的石头，否则你会很惨。
那既然呢，我们要把这边当定居点了，那首先呢，我们需要一个庇护所，那就从这边直接挖进去。那马上开始动工。然后呢，或许有人注意到了哦，我们离开一开始的庇护所的时候，我们并没有把工作台跟熔炉带走。原因就在这边。我们把工作台挖掉以后，只会得到一个木头跟2个木屑，所以基本上是没有必要特别把工作台挖掉。包括熔炉也是一样哦，熔炉你挖掉只会得到一堆石头而已。哦，这个是这个模组它故意这样设定的，让你没有办法太容易把工作台拿走。那做一个简单的门，哦，这样子怪就进不来，那当然我们也出不去。要出去很简单，只要把入口这一块给挖掉就可以了。那太阳好像也快下山了，我们再去多拿一点肉好了。有听到鸡在叫，在这边。OK， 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这个基本的定居点已经完成了。然后先烧点食物，然后呢，同样，反正现在是晚上，所以我们趁晚上的时候多收集一点石头，还有进行一些室内工程。好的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来做一个火把。火把的做法跟 MC 是一样的，只是差别在于一个木炭只能做1只火把所以木炭要省点用。一开始的燃料呢，我们是推荐用木屑跟树皮来当做我们的燃料，因为一开始初期煤炭很珍贵，拿来当燃料太不划算。开天窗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第一个晚上一开始的阶段已经告一段落了。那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先到这边。那各位如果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在下面的 comment 下面的评论留言。那我能回答的，我尽量回答。好，那谢谢各位的观赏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